Hello，大家好，我老三。昨天晚上我们在这个江西这边所有的一些展会跑了啊，今天我们赶紧跑工厂啊。现在到了我们合作这个软体的工厂啊，我们看一下用木料啊，还有皮啊、海绵都去看一下啊。这是出货区，这个还是比较规模的一个工厂啊，他们也做出口贸易哈，做得非常好。这边是木工的开料区啊，来，这是床头内部的呢松木啊，还有沙发的框子啊，品相好的这种进口的松木。你看这是剩下来的板料了，哎，非常干净，环保等级比较好的这种多层板呢，也比较厚。这边是工厂他们自己搞了一个展厅的啊，在工厂的这个2楼上面哈，然后3楼、4楼、1楼、5楼全部是车间。看一下，这边是裁皮啊。这就是一整张皮的效果的，看见没？看牛尾巴在这个位置。这边是羽绒包啊，来。这边是半成品的组装区啊，来，这牛皮床呢。然后这是我们的床的内部的架子。这是高靠背的劳伦斯嘞，底框的座架啊，海绵的配比是3层，然后这里的框子看一下，落叶松啊，十字形绷带，底下的木料非常大，看一下啊，打了个胶嘛。这是他们用的那个胶，你看，环保胶，看没？健康喷胶。只有我们到了现场里面看得很清楚，用的什么东西标准啊？这是基本上是没什么味道的胶，很好的环保胶啊。现在我们又到了我们另外一家合作的这个软体的工厂啊，这个是做高端系列的，就是半挺皮系的。这是沙发打包区吧，好像是，这沙发的底框 SF 级的落叶松，全部都是靠背，也是一样的呢，看没？看不见的地方都是。这边是另外一款的呢，啊，米字形绷带，全是落叶松的。扶手框子的木头，高层还没1层、2层、3层。这是开料区在这边呢。这个是每一个款式下面用的木框的尺寸呢都开好了。这是咱们师傅在裁皮啊，看见没？这皮手感特别好，像接近半轻的一个手感啊。现在到了我们实木的合作的工厂啊，这个工厂比较大，它是4层，一层是6500方啊，将近是2万多方的一个工厂，对，做的非常专业。我给你们看看那个内部材质啊，这个也是考察很多次，现在是厂长带我们在到处看。实木的开料区啊，在做拼接和打磨。这是做中古风床头上面的位置呢。这个是小的层板呢，这小料子都是实木啊。实木的软包里面镶的就是这些啊，多层板的，那很好的品相，很环保的一些板材。这是进口橡胶木，做床头造型的地方。
像这种中古风，大家看一下啊，做这种造型的，大家可能怕买到中间这个是密度板的，是不是？环保不好，你看这是里面啊，全部是实木做的，这是榫卯，对不对？上面这也是实木造型，把它扣上去。这水晶漆是吧？啊，那全部是水晶漆。跑机房呢，上色在这里面，这现在用温度的加热了。这个走的是呢黄色的天然气管道啊，用天然气啊去烤，这个是很标准的一个生产线啊，非常标准。这边是椅子蒙皮的地方，椅子框架做好了在这里。啊，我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我们跑了今天的第3个厂区了，后面全部是厂房。我们每次来跑几个厂区，要在这么多厂房里面选到稍微优质的，然后再去它的生产线去看用料，看完之后觉得好，再给大家去推荐。所以我们每次跑出来是时间、精力、成本都是要花费大量的这个时间去跑去看，而且每年不是一趟，好几趟。现在到了我们合作的另外一家实物工厂，看看这个用料标准啊，看这说是北美红象啊，这是高级丝啊，那美国进口的一个品牌，专门做红象这些材质的。这是开好料的这个大板啊，等着直拼的。这是做好漆之后的半成品的效果啊，红象的啊。这是抽屉的面板，这是床头柜的架子，床头板儿没做漆之前的效果，现在我们到了我们跑的今天的最后一家工厂啊，也是做欧洲进口的榉木的。我们合作了很久的啊一家工厂啊，每次都拍啊。今天就到这了吧？好像有大家后期有没有我们没漏的、没看的材料不放心的，也可以跟我们说。我们后期还可以回去之后把它这个拆开之后给大家看，好吧？你们就看得很清楚了。这是进口的木料了，榉木啊，上面打的这个钢印啊。那3毛榉啊，榉木了，标签很清楚，它的规格尺寸上面都有，进口木料呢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